这封朝贡关系的制度化和稳定化，学习者能通过与其他国家的势力进行比较来解释明朝和朝鲜之间朝贡次序的次序的含义。学习者能分析明朝“金难之役对明朝明朝和朝鲜关系的影响。 明朝建国时，明朝建国时，高丽立即派遣使者接受明朝册封。当朝鲜建国时，明朝也立即册封了朝鲜。这些措施使双方互相承认对方权力的正当性的和中同性的政治行为。 尽管如此，明朝与高丽、明朝与朝鲜围绕对辽东的影响力，经历了接近战争的严重矛盾。明朝和朝鲜究竟经历了怎样的过程，才克服了辽东纷争，建立建立了之后数百年稳定？ 的友谊关系呢？朝鲜太宗李方元在建文帝和燕王之间采取的均衡外交政策，为恢复明和朝鲜之间稳定的册封朝贡关系，做出了贡献。 正确。一三九二年，朝鲜建国时，明太祖朱元璋表示尊重朝鲜人的独立和自治，不干涉其内政，同时希望建立友好的邦交。朝鲜王朝返还公明王时期收到的惊喜。 并请求刻有朝鲜国王的新惊喜。至此两国之间正式完成了册封朝贡的程序和仪式。然而，围绕造福辽东女真、的冲突与明呃明与朝鲜的矛盾达到了最高潮，但是。 一三九八年，无法啊、呃、无法摆脱对朝鲜的怀疑的明太祖朱元璋去世，而朝鲜发生了李方元主导的王子之乱，推荐辽东政法的郑道纯一派被杀，这是他们的太祖李成桂退位。 主导两国强硬论的势力几乎同时失去权力，一度升温到军事冲突威胁的两国关系迅速发生了变化。从这一点看，一三九八年八年是朝鲜和明明朝初期关系中。 最具戏剧性的一年，明太祖去世，茶仙太祖退位，明朝建文帝和朝鲜定宗即位，与过去不同，使臣王览变得频繁。一四零零年，朝鲜要求的一年三公得以贯彻。 之后，确定了一年三贡的定期实行。事上，关于史称派件撤署，明朝建国初期的1372年，明太祖已经提议提议过三年一十和免除相结合，和千秋表建。这不仅是。 对朝鲜、对安南、暹罗也提出了同样的提议，是明朝构想的册封朝贡礼仪的基本方针。因为从明朝的立场来看，接待朝贡实行也是巨大的经济负担，但是朝鲜。 坚持要求一年三十贺征时、圣节时、千秋时，可是明持明朝一直拒绝，以此作为压迫朝鲜的手段。明和朝鲜在辽东问题上的冲突走向极端，连。 朝贡刺史也成为敏感的外交问题，但随着建文帝的登基，朝鲜长期以来的要求立即被接受了。实际上，事实上，一年三公是当时国际关系中前所未有的特殊关系，因为琉呃琉球是两年一共。 安南和暹罗是三年一供，日本是十年一供。朝鲜对一年三贡的要求是明朝对朝鲜意味着什么的重要指标，而这种要求的实现是朝鲜对明朝意味着什么的重要标志。朝鲜之所以 与明朝的关系上，执着于朝贡次数，是因为琉球、日本等重视与明朝的经济关系；相比而言，朝鲜则重视政治军事关系。除了之外，元朝的首都是北京，而随后的明朝永乐帝期间。 也将首都迁到了北京。朝鲜在地理上与明朝的政治中心北京非常接近，这是朝鲜对北对呃明朝政治变化敏感的一个条件。此外，从文化方面来看，与明朝的关系也很重要。明朝是当时。 当时可以输入世界上最高级文化的通道。那么，明朝如此要到朝鲜的理由是什么？因为稳定、安宁，以明朝为中心的国际秩序，最重要的是东北方面的稳定。 特别是蒙古在北部草原仍保持着强大的实力，因此与辽东女阵和朝鲜维持友好关系是保障明朝明朝安全的重要因素。因此，明朝和朝鲜在之后的五百多年里持续频繁的交流使使节团。 魏征中断过。事实上，与书坛派遣相关的经济负担是巨大的。准备送往明朝的朝工物品，对朝鲜朝廷来说，是多么大的负担，在实录中随处可见。尽管有这样的财政负担。 朝鲜王朝仍如此频繁的派遣使节，是因为他们判断，通过与明朝关系，预防来自北方的侵略，达到降低防御成本的效果，而且可以进口先进文物以及强化王室正统性等。 诸如此类的非经济利益，足以抵消经济负担。从明的立场来看，频繁的招待使团费用也是一种负担。这就是吉利不接受朝鲜一年三公的经济上的因素。但是，从明朝立场看，通过。 和位于北京东北部的朝鲜保持深厚的关系，可以适当的牵制北方的辽东渔政势力和南方的海上日本势力。由于这些政治和军事军事收收益，明朝不顾使团招待费用的经济负担，接受了这种频繁的使团派遣。 表明明朝和朝鲜的关系正常化其重要的指标之一是诰命和阴性问题的解决。诰命和阴性是明朝册封朝鲜的物质证据，也是朝鲜定期向明明朝朝贡的依据。一三九三年及呃，朝鲜王朝建立后的第二年。 太祖李成桂返还了高丽的国玺。两年后的1391395年，首次请求提供册封朝贡国王的诰命和印信。然而，明太祖朱元璋以表见的内容不公顺为借口拒绝了。这是因为围绕辽东的冲突。 正处于高潮之中。之后，明朝建文帝登基后，明朝接受了朝朝鲜的请求，决定立即传达诰命和印信，支持朝鲜建国以来首次获得明朝认可的册封仪式正式完成。长期以来。 未能解决的一念三公和诰命阴性问题的问题，之所以如此轻易的得到解决，因为继朱元璋和李成桂之后登上权力宝座的建文帝和定宗，都被卷入了一场严重的内部权力斗争。 在朝鲜发生了李芳远领导的王子之乱，在明朝被称为靖难之变的事件。朱元璋的长孙建文帝迫切需要存在于燕王根据地北京背后的朝鲜力量。这一时期，朝鲜在建文帝和。 燕王之间展开了均衡外交。朝鲜应建文帝的要求，协助攻打燕王；而另一方面，是在李方元入朝时经过北京，与燕王见面进行了交涉。燕王即位后，立即要求。 更换从建文帝那里得到的诰命和印信，永乐帝也立即传达了新的诰命和印信。这是朝鲜集民的应对明朝内部权力斗争、采取均衡外交的结果。成为之后，成为之后，朝鲜与明朝长期稳定的册封朝贡关系的。 即使经过这样的过程，朝鲜和明朝化解了最初严重的矛盾关系，直到明治胡乱导致两国关系中断为止，一直保持着友好稳定的册封朝贡关系。这是因为明朝无意介入朝鲜内政，朝鲜也通过朝贡确保了。 朝鲜王朝正统性的政治利益，以及辽东和北方边境的稳定等安保上的军事利益。但是，这并不意味着明朝和朝鲜的册封朝贡关系只是停留在形式上的关系。例如，《大明会典》错误地记载了。 创立朝鲜的李成桂是高丽末期权臣李仁任的儿子。为了纠正这个错误，持续了近二百年，的中西变物外交。在解决解决这个外交问题的过程中，朝鲜逐渐从内心顺应了。 已经以明朝为中心的秩序，因为从明朝得到册封的事实，与朝鲜王朝的合法性和正统性密切相关。随着朝鲜内部对明朝中心秩序的顺应程度越来越强，作为将其合合呃合理化的民分。 就越强调与明朝的文化同质性，朝鲜的小中华意识是对于当时世界普遍文明同质性的自豪表现，同时，也是对朝鲜王朝合法性和正统性依赖于明朝的现实的文化包装。